蜂蜜甚至比我们咳嗽糖浆这止咳效果更好。那后来以色列的科汉医生，他也用了300名小孩子做了一个双盲的研究，他也证实说，睡前给他吃蜂蜜加水，晚上小朋友比较不容易咳嗽，比较不容易惊醒。这个人医生都逼不得已会用到类固醇来对抗这个长久的咳嗽。有人感冒之后一咳了3个月，那其实他发现蜂蜜比类固醇对于久咳不愈的效果更好。哦，但就在咳嗽方面，它就有很好的应用方法。当然，它不是只有抑制咳嗽了，就像我开的这个